啊，你好，请问陆老哥？葛总，有位黄先生找您。孙俪，哎呀，你还真准时呀！啊，是第一天上班，能不准时吗？快坐，喝点好茶。不坐了，我这心里还没底呢，我想尽快熟悉一下工作环境。好，我就欣赏你认真实在这一点。那走吧，先去看咱们的产品。这些呢是纯养生的，这个海参、鹿茸，还有这个养生酒。子立，今后就仰仗你老弟了啊。王老师，这边。